識字有方法。高，有不同形狀的積木搭成高高的建築。高字就像這樣層層疊疊向上，有從下往上距離大的意思。這個字就是高高高。這個字就是方方方。直，有帶刻度的藍色長方體，頂部還有十字形物件。直字就像這樣，有不彎曲、成直線的意思。這個字就是直直直。外，有小女孩被推出門外的畫面。外字表示在某個範圍的外面。這個字就是外外外。多，有好多小豆子排成了多的形狀。多字表示數量大，比少要多。這個字就是多多多。學會漢字。高、方、直、外、多。